四摩腾原本是中天竺古印度人，风度仪容俊美，而且熟解大小圣的经典，时常以云游教化当作他的任务，到天竺的附庸小国讲金光明经，刚好碰到敌国入侵。释摩腾心里想着，经中有说，能说这个法的人是受到地神所护佑，使他所居住的地方安乐。现在战争才刚开始，经上说的是真的吗？于是释摩腾决定不顾自身安危，亲自到那边劝和，遂让两国化敌为友。于是这事让他在当地变得声誉显著。等到汉朝永平年间，西元67年，汉明帝夜里梦见有一金人从空中飞过来，就大举召集群臣来解释他的梦。有一学识通达的大臣附议上奏说，他曾听闻西域有神明为佛，陛下所梦的应该就是他。汉明帝认为应该是这样，就派遣郎中蔡英博士跟弟子秦景等人到天竺寻访佛法。蔡英等人在那地方遇见释摩腾，就请他一起回到中土。释摩腾发誓要弘扬佛法，不怕劳苦，就冒险涉过流沙，到达洛邑及洛阳。汉明帝很高兴地接待他，在城西门外建一个金舍安置他。中土有沙门，就是从那时候开始。但是大法才刚开始传，诸多汉地中土之士都还没有意愿皈依相信佛法，所以尽管释摩腾对圣僧佛法已经透彻明白，但就没有适当的因缘可以在中土这边广为宣说解述。后来释摩腾就在洛阳圆寂了。有记载说，释摩腾翻译42章经一卷，最初收藏在兰台十寺第14间之中。而释摩腾当初在中土所住的地方，就是洛阳城西雍门外的白马寺。曾有传说，有外国的国王想要毁破诸寺，只有招提寺没有来得及毁坏。那晚有一匹白马绕着塔发出悲鸣，这事感动了国王，就停止破坏佛寺。国王也因为这事把招提寺改称白马寺，所以后人见事时也大多都会把寺名取名为白马寺。Oh.